蔓延全球的新冠病毒疫情拖累了英国富豪的整体身家收入。根据数据统计，英国最富有的前1000名的整体财富缩水3.7%。这自从2008年金融危机以后，英国富豪的总体财富首次出现下滑。今年，五代式吸尘器发明家戴森登上了英国富豪榜的榜首，但是英国富豪的整体财富因为新冠疫情而出现了下滑。英国发明创业家詹姆斯·戴森一年里财富增加了将近36亿英镑，首次登上了星期日《泰晤士报》英国富豪榜的榜首位置。戴森靠着他发明的无带式吸尘器发家致富。这款吸尘器在1993年首次上市。去年，英国富豪榜榜首的印度裔投资大亨斯里·辛杜贾以及戈比·辛杜贾兄弟今年落到了第二位。富豪榜的编排者表示，自从2008年到2009年金融危机之后，英国富豪的总体财富连年增加，但是新冠病毒疫情终止了他们的黄金时代。今年富豪榜描绘出了灾难边缘的英国景象，受到疫情影响才2个月，数十百亿的财富已经凭空蒸发。你或许不喜欢这些超级富豪，但是很难否认，如果要避免长期的经济衰退，我们的经济就需要他们创造的就业机会，以及他们个人和公司所缴的税。英国富豪榜排名第二的辛杜贾兄弟，今年财富缩水60亿英镑。2018年排行榜首的英国化工大王拉特克里夫财富也是缩水了60亿英镑，今年排名第五名。榜上排名最靠前的女性是克里斯滕·劳辛，她拥有利乐包装公司1/3的股权。英国女王个人财富估计有3.5亿英镑，排名第372位。F1 赛车手汉密尔顿财富达到了2.2亿英镑，是排名最高的现职体育界人士。已经退休的体育界人士属英格兰足球队前队长贝克汉姆和妻子维多利亚，共同财富拥有2亿英镑，排名最高。中天中望整理报道。